沈之夜，你跟了我3年，想要什么补偿，可以提。之意，景深愿意给你补偿，至少也该懂点分寸。房子、车子、现金，你要多少？开个口。就因为苏婉晴回国了。你是认真的吗？之意，婉晴回来了。谁的消息？这和顾总还有关系吗？顾景深，如你所愿。原来这3年，我活得像他的秘书，唯独不像他的妻子。这么急着走？不是你要离婚的吗？顾景深，你是不是觉得我离开你之后，明天就会哭着回来？放心吧，这次不会了。你想清楚，离开这里，你未必能过得比现在好。顾景深，你很快就会知道，离开你，我只会过得更好。大半夜的，你非要折腾什么？对了，婉晴明天会搬来陪金深住几天。您放心，以后请我都不会再来了。先上车。还看什么？舍不得？不是舍不得，只是觉得自己以前挺傻的。你终于知道了，沈之意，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我说的不是离婚，是后悔这3年，想哭、想骂人、想砸东西都还来得及。算了，不知道。住处让人提前收拾好了，董事会定在下周1。从今天开始，别再为顾家的人掉一滴眼泪，他们不配。到哪儿了？顾总，我们已经离婚了。沈之意，别闹。我没有闹，协议是你提的，字是我签的，还有事吗？沈总早，周总让我送来的今天的行程和下周董事会资料。恭喜，终于脱离苦海。这才像样，你以前最迷人的地方从来不是温柔，是锋利。这3年，我好像真的把自己磨钝了太多。顾总让我问您，今天上午是否方便回云山别墅？不方便，他有什么事儿可以和我的助理谈。他还没回来，女人闹脾气而已，晾2天就好了。顾总，外面来了几个人，说是来替太太取东西的。让他们进来。顾总、顾夫人，我是沈总的助理，今天过来取回沈总留在这里的私人物品。你叫他什么？沈总。这个也在清单里。给我看看。原来不是你送的。
秘书挑的。是的。这个他也要拿走。沈总说，和他有关的东西都清干净。顾总，出事了！盛远那边通知，原本今天要签的续约合同暂时搁置了。理由？没说。另外，原本约好中午吃饭的王总也临时改口了。这些变故真的和他没关系吗？盛远那个项目当初好像就是沈小姐帮忙搭的线，我也只是猜测。会议到此为止，盛远那边继续跟进，其他人先出去。您好，顾总，沈总现在不方便接电话。让他接电话。沈总说过，以后和顾家顾氏有关的事都由我来对接，他现在没有和前夫沟通私事的义务。外公，我离婚了。你还好意思说？当初谁给我拍着胸口保证，说自己没看错人？外公，我错了。知道错了就行，离了也好，省得我看着糟心。行了，别站外头丢人，进去吃饭。不是因为他，是因为我终于敢回来见您了。回来就回来，有什么不敢的？沈家还没倒，轮不到你在外面受了委屈不敢回家。周一董事会，你去不去？去。算你还没傻透。兴林这3年给你留着位置，不是让你继续给别人当踏脚石。之意，你记住，沈家的东西谁都抢不走，你的位置也没人能替。我知道了。看看。怕了？不是怕，就是有点久了。久了没关系，脑子没坏就行。既然走出来了，就把你该拿回来的都拿回来，包括你的位置、你的能力、你丢掉的脸面。董事会的名单已经确认了，还有一件事，顾景深已经在查你了。这么快？现在知道查了，晚了。顾氏那边今天连续碰壁，不是你做的，是你过去留下的影响开始撤走了。挺好。他在顾氏的所有合作里究竟起了什么作用？他一直在替我做事，可是他从来没有告诉我。他显然不想让您知道，沈之一一直以为他的事情和顾氏无关。顾总，我来给你送午饭了。出去。景深，我只是担心你。担心我，还是担心沈之意走了，你的位置坐不稳？就算我有意引导，那又怎么样？难道不是因为你自己心里本来就有我？景深，不是我逼走他的，是你自己从来没把他放在眼里。出去！你现在装什么后悔？顾景深，你不是爱他，你只是不甘心。这套不行，太软了；这套也不行，气场有了，但不够贵。那套。这样很好，像以前的你。原来我真的还能回去。董事会名单更新了，除了原本那几个老股东，周一还会多来2个人。盛远的刘总这次是被特意请过来的。是想看看我到底有没有回来？也算，很多人都在等一个信号，你周一露面就是那个信号。你现在对他还有感觉吗？以前有，现在没有了，不是赌气，是当你真正看清一个人，看清自己那3年到底失去了什么，很多感情就会在一夜之间彻底死掉。那就好。
你这是什么语气？帮我约个时间，我要见刘总。顾总，刘总那边说最近都比较忙，可以等下周再谈。哪个那周？查一下星林资本下周一是不是有董事会？车已经到了。还算像样。记住我昨天说的话，今天去，不是让你和谁争口舌之宽的，你只需要坐在那里，让他们知道你回来了。沈总早。沈总好久不见，沈总今天气色真好。回来就好。说实话，这几年没在桌上见到你，我还真有点不习惯。既然人到齐了，就开始吧。关于本次星林资本战略方案，我认为这个方向风险太大，没必要继续往医疗科技赛道加码。赵董，您说风险大，我认可，但您只看到了风险，没看到窗口期。过去半年，政策、市场和技术落地条件都在同时变化，现在不加莽，不是稳，是慢。而在星林，慢一步，很多时候比错一步更致命。还有，您刚才提的那份内部评估报告，用的是2个月前的旧版本。我就说吧，沈总这些年不露面，不代表他手就生了。你们谁要是因为他看起来温和，就真把他当软柿子，那才是吃亏。继续。恭喜啊，沈总！今天这一出，算是给不少人吃了颗定心丸。对了，顾景深那边估计现在已经知道了，他前2天还托人约我见面，想聊顾氏后续合作的事儿。可惜啊，这种事儿现在得看你的意思了。公事公办就好。你倒是真放下了。顾总，不好意思，刚刚那边会还没结束，星林董事会啊，今天场面可不小。听说沈总正式回去了，刘总他们几个全在。谁？沈总啊，沈之毅沈总。说真的，我之前还真没想到他这些年藏得这么深。沈之毅沈总，他现在还在心里。顾总，有事？之毅，我想和你谈谈。我们之间还有什么可谈的？私下谈。现在，顾总，这里是星林，不是顾氏。你要见谁，至少先走预约流程。我和他说话，轮不到你插手，是吗？可他现在的行程由我负责。旭白，你先去办公室等我。别再让他难受第2次。你从来没告诉过我。什么？星林，你的身份，你做过的那些事，你认识的那些人，你从来都没告诉过我。告诉你什么？告诉你顾氏差点断掉的资金是我签的字，告诉你盛远那个人是我替你约出来的，还是告诉你，你母亲住院那几天真正守在病房外整夜没睡的人也是我？我不是没想过告诉你，可我每次想说的时候你都在忙。后来我就明白了，不是我没说，是你根本不想知道。不知道。不知道。你知道苏婉晴回国了，所以我该让位。你知道我会等你，所以你从不怕我离开。你什么都知道，你只是不知道我也会累，也会死心。你爱过我吗？爱过。如果没有爱过，我不会为了你和家里闹翻，不会把自己磨成你喜欢的样子，磨了整整3年。可惜，那时候你看不见。那现在呢？现在没有了。之毅，我知道我错了。这句话来得太晚了。你有没有想过，不是你现在愿意改，我就必须原谅你；也不是你现在后悔了，我就要站在原地等你回头。可你凭什么觉得全世界都要围着你转？顾总，要是没别的事，我还有工作。
沈之意，如果我早点知道，是不是就不会这样了？没有如果。谈完了，哭了。你怎么会觉得我会哭？以前会，现在不好说。现在不会了。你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沈之意那个助理今天又打电话来了，说过2天再过来拿东西。妈，你从什么时候开始不喜欢他的？他那种出身，配你本来就勉强。她不是普通人家的女儿，兴林资本沈家，你听过吗？什么沈家，什么兴林？那你还不赶紧把人追回来？妈，他已经不要我了。喂，申凯，你会赢的。你是知意的先生？前夫。知意很喜欢白山茶和风油子，春天的时候最常买这2种。他每次来都会挑很久，说家里的花不能太浓，也不能太乱，不然你工作回来会心烦。对了，他去年冬天还特意跟我学过怎么养雪柳，说你妈妈不喜欢家里太艳的花，雪柳看着干净，他想过年时插在客厅里试试。后来他过年前1周来拿花的时候，手上还带着伤，我问他怎么了，他说是不小心烫的，可我看着不像，倒像是被什么瓷片割的。怎么这么不小心？没事，小伤。他以前每次来买花都是带着笑走的，今天这束算我送你。谢谢。你是知意家那位先生吧？前夫。哎呀，那真是可惜了。知意这姑娘是真的上心，有时候你半夜1点多喝了酒，她还跑过来让我临时熬粥。我说可以找人代买，她不肯，说你胃不好，外面买的怕味道不对。这是今天刚炖的，还是她以前最常给你带的那个口味。你既然来了，就尝一口吧。医疗科技这块，窗口期不会等人，前期尽调可以再加1轮，但节奏不能放慢。3天内我要看到重修版方案。另外，海外并购线暂时收缩，把资源先集中回国内。沈总，这样会不会有点保守？不是保守，是取舍。兴林现在最需要的不是摊子大，是命中率高，看准了再打，比什么都重要。明白。还有这个，要不要一起看？先放着吧。真不看？没必要。公事有公事的流程，私事也已经结束了。这话比我想象中还冷静。不好吗？好，非常好。
我这边没问题，按计划推进就行。好，那我跟技术部再确认一下细节。晚上外公那边要不要回去吃饭？今天不回了，太累。那去我那儿，我家阿姨今天炖了汤。好。你是知意那个丈夫？前夫。难怪他最近没来，他以前常坐那里。知意来这里很多年了，结婚后少了很多，但偶尔还是会来坐一坐。他画得很好。不是好的问题，他是真的喜欢。这是他去年开始画的，画了很久，总断断续续的。后来我问他为什么总画不完，他说心不静，海就画不出来。你们那段婚姻，他是不是过得不开心？是我让他不开心了。这是他以前留在这里的一些习作复印件，原件他自己拿走了，但这些我一直留着。你既然来了，就看看吧。他不是没有自己的世界，他只是后来把那个世界一点点让出去了。他最近还会来吗？我不知道，不过如果他现在不来，我反而高兴，因为这说明他可能已经不需要靠这里消化那些不快乐了。顾总今天去了花店、私房菜馆，还有画室。他又在查你。男人这种生物，失去之后最爱做的事就是去翻旧账，企图从别人的痕迹里证明自己还有机会。你总结的挺有经验。不是经验，是观察。尤其像顾敬深那种人，从前太自负，觉得你不会走，现在发现你真的走了，他第一反应不是认清自己错在哪里，而是拼命想找证据，证明你当初有多爱他。那就让他看吧，那些都是我曾经真实做过的事。只不过看明白以后难受的人不会是我。你现在比以前狠多了。这算狠吗？算。以前的你会替别人难过，现在的你终于先顾自己了。谢谢。谢什么？谢谢你一直提醒我不要回头。我不是提醒你，我是怕你吃第二次亏。小姐，顾先生和顾夫人来了。哼，来得倒快，我倒要看看他们今天还能说出什么话来。怎么，顾家今天是来兴师问罪，还是来讨个说法？沈老先生，我们今天不是……沈老，我今天来是来道歉的。道歉？你对不起谁？对不起知意，还有对不起沈家。知意，以前是我看轻你了，也有很多话说得太过分，是我不对。道歉我听到了，不过你们来晚了。如果是以前，在我还想把那段婚姻过下去的时候，你们任何一句解释，任何一点尊重，甚至任何一次认真对待，我可能都会很在意。可现在不会了，因为我已经从那段关系里走出来了。你们的道歉对现在的我来说，更多只是一个交代，而不是我还在等的答案。说完了，那就走吧。知意现在过得很好，沈家也不欢迎再有人来打扰他。顾景深，以后别再来沈家了。还算清醒。您对我的夸奖永远都这么含蓄。这些事里有多少是他动用了沈家的关系？直接动用沈家公开资源的很少，但很多事情如果没有他的身份和人脉，确实办不成。逐一补回去。他替顾氏搭的人情、垫的关系、欠下的人面，我来还。他不能白替我做这3年。还不走？有点累，想吹会儿风。累还占风口？你是真不把自己当回事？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怎么听着这么耳熟？说明我说的对。今天这个合作要是落了，星林下半年的线就会顺很多。而且是你亲自谈下来的。你怎么好像比我还高兴？
因为我知道你有多适合坐在这个位置上。你以前最不该浪费的，就是能力。那我还浪费了什么？还有感情。旭白，这几年谢谢你。你最近谢我的次数有点多，以后用别的补。你这话听起来有点问题。有吗？那是你自己想歪了。走吧，送你回去。到了。我睡了多久？20分钟。看你太困，想让你多睡会儿。衣服披着吧，外面冷，我又不是你，没那么脆弱。这是他大学时最常用的一只杯子，后来摔裂过，被他自己修补好，一直没舍得扔。他对物件念旧，对一只裂过的杯子都舍不得扔，可最后，对他这个人，却是真的放下了。沈总与海外基金的谈判非常顺利。不是没想过，从第一次在星林重逢开始，周旭白和他之间不只是普通的工作关系，可知道是一回事，亲眼看见又是另一回事。半个月后，顾氏集团发布了一则内部公告，圈子里稍微知道点内情的人都明白，这是顾景深在替沈之意把那些他当年默默替顾家、替顾氏扛下的东西一点点还回去。有人看不懂，觉得顾总这是忽然转了性，也有人隐约明白了什么，只是不敢多说。只有顾景深自己知道，他越做这些，心里就越疼。下面有请星林资本董事沈之意女士为我们分享关于新周期投资判断的看法。各位下午好。感谢沈总，非常精彩。最后有个轻松点的问题，经历了这些年事业和生活上的变化，您现在最相信什么？我相信，人总要先找回自己，因为只有先爱自己，才不会再把真心交错。他听懂了，这句话是在告诉过去，也是在告诉他。结束了。结束了。那回家。不是顾家那种让他窒息的地方，而是一个很平常、很安稳的去处。回吧。怎么了？没什么。只是他已经不想等了。洛伯，你怎么每次接我，第一句都像在问小孩？因为你忙起来确实不像个会好好吃饭的大人。那周总准备怎么照顾我这个生活不能自理的合作伙伴？先带你去吃饭，然后送你回家，以后慢慢来。眼前这条路好像终于不再黑了。好。我失去的不只是一个曾经很爱我的妻子，我失去的是那个愿意陪我从低谷走到高处，把整颗真心都捧给我的人。
却最终被我亲手弄丢。沈总，医疗科技那个项目正式落地了，业内反馈很好。这只是第一个。会开完了。你那边呢？海外那个合伙人下周回国，想再见你一面，说上次聊得不过瘾。看来我这几年的存在感也没完全消失。不是没消失，是很多人都在等你回来。巨白，我最近总有种不太真实的感觉，事情好像突然一下都顺起来了。以前在顾家那3年，我总觉得自己像在水里，怎么游都游不上来。现在一出来，才发现外面的空气原来这么清。有时候我会想，是不是我那3年真的太傻了？不是你傻，是你当时太想把日子过好，所以愿意把自己往后放。这种选择未必聪明，但不是傻。这大概是离婚以后第一次有人这么定义他那3年，不是讽刺他蠢，不是骂他活该，而是很认真的告诉他，你只是太想好好过了。你现在安慰人也越来越会了。我没安慰你，我只是实话实说。还在想白天的事儿？有一点，不是心软，只是觉得好像终于真的结束了。旭白，你说人真的会在很短的时间里突然把一个人放下吗？不会突然，只是你已经在心里放下很久了，只是直到走出来那一刻，你自己才发现。你有时候真的很会说这种话。哪种话？让我一下子就想明白的话。那我这几年没白陪着你长脑子。最近气色不错。我也觉得。越做这些，心里就越疼。每补上一笔，就更清楚地知道他从前到底替我做过多少事，而我又到底亏待了他多少。因为同样的花，从前日日都在，我从没认真看过。现在他走了，我才知道这屋子里原来少的不只是一个人，还有很多他一点一点留下来的温度、秩序和生活感。你怎么还不休息？你觉得一句道歉还有用吗？不知道，但总要去做。沈总，顾氏那边最近在逐一补还过去欠下的人情和往来，公开调整了几项合作归属，补充致谢了数位外部合作方。心软了？没有，有些补偿本来就是他该做的，不是因为我还在等，是因为迟来的明白总要落到实处才不算太可笑。人总要先找回自己，因为只有先爱自己，才不会再把真心交错。今天别叫外卖了，新开了家餐厅，评价不错，去试试。周总这是在约我。如果我说是呢？走吧。你知道吗？这是我离婚后第一次在外面好好吃饭。那以后多出来。你这是在约我？是。眼前这个人和记忆中那个冷着脸的少年已经完全不一样了，他变得更稳，也更知道怎么对人好。周旭白，你变了。变成什么样？变得更会照顾人了。只对你。你不冷？不冷。
你确定要为了一个男人把自己折腾成这样？那时候我以为他只是反对，现在才知道，那句话里藏着多少没说出口的东西。旭白，我需要时间。我知道，我等得起。不是紧张，是被人认真放在心上的感觉。沈总，颁奖典礼定在下周5，主办方问您有没有特别想感谢的人，到时候再说。看到了。实至名归。你这话说的像是我已经拿了奖。迟早的事。年度最具影响力投资人，星林资本沈之一。几年前有人问我最相信什么，那时候我说相信爱情，相信陪伴。后来我经历了一些事才明白，人总要先找回自己。感谢那些在我最低谷的时候没有放弃我的人，感谢我的外公，我的团队，还有一个人，谢谢你一直在我身边。说得很好。真的？尤其是最后一句。这是一部非常优秀的作品，恭喜沈之意小姐。还算像样。您对我的夸奖永远都这么允许。之意，你妈走得早，我一直怕你吃亏，现在看你这样，我放心了。外公，我会好好的。或者说，这才是他本来的样子。只是在我身边的那3年，他把自己藏起来了。顾总，下午和盛远的会，刘总那边说可以谈了。刘总说，沈总那边之前提过一句公事公办。知道了。他当然知道这代表什么，不是原谅，不是和解，只是他真的不在意了，不在意到可以把和我的过往当成公事来处理。我今天看到新闻了，他过得很好。景深，妈以前是不是做错了？我有时候会想，如果当初我对他好一点，是不是就不会这样了？没有如果，这是沈之意说过的话。有些事错过了就是错过了。你赢了，我输了。今天有空吗？带你去个地方。什么地方？到了就知道。你以前喜欢海，后来不画了。我想带你来看，不是让你画，只是想让你知道，你喜欢的东西从来没有消失过。周旭白，你真的很会追人。那追到了吗？这个人在他生命里好像已经站了很久很久。追到了。沈之意，我等这句话等了很久。多久？从你嫁给他的那天起。原来不是后来，是很早很早以前。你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记不清了，可能是你第一次在董事会上把所有人说服的时候，也可能是你站在雨里等车，我把伞递给你，你抬头冲我笑的那天。晚安。晚安。心跳得好快。沈总、周总，早。早。恭喜。谢谢。
我就说嘛，周总看沈总的眼神早就不对劲儿。可不是，这几年周总身边什么时候有过别人？沈之意，你终于开窍了。周旭白那种男人，你居然让他等了这么久。你怎么比我还激动？因为我早就看出来了，就你一个人后知后觉。是啊，我后知后觉。总算开窍了。你以为我老眼昏花？外公，您这小子看你的眼神，我几年前就看出来了。沈老，我会好好对他。你比那个姓顾的强100倍。行了，吃饭。小周，多吃点，以后常来。好。心里某个一直空着的地方，终于被填上了。你知道吗？我以前从来没想过会是你。那现在呢？现在觉得还好是你。以后都会是我。那时候他以为自己赢了，现在才知道，他从来就没有真正入局过。沈之一不是在和他争，他只是在等自己彻底死心。我只是忽然发现这段时间很多事儿，太巧了。曾经我以为只要回来，一切都会是我的。现在终于知道，有些东西不是抢就能抢到的。沈总，苏婉晴今天出国了，据说短时间内不会回来。您不意外？他本来就不该回来，不是恨他，只是觉得为一个不值得的人把自己活成那样，挺可悲的。在想什么？没什么，一些不值得想的人。那就别想。你说的对。看什么？看你。晚上有空吗？有。怎么了？带你去个地方。你什么时候准备的？准备了很久。沈之意，我以前觉得有些话不用说出来，后来我知道，不说别人永远不会知道。我爱你，从很久以前开始，嫁给我。以后慢慢来。你喜欢的东西，从来没有消失过。好。沈之意，谢谢你愿意。是我要谢谢你，谢谢你一直在。外公，好好对他。我会的。外公，我会幸福的。我终于名正言顺地站到了他身边。还站着干什么？坐下吃饭。好。这才是我想要的家。完了，我妆要花了。
你哭什么？我高兴，你终于嫁对人了。终于。你今天很美，只有今天，每一天。周旭白先生，你愿意娶沈之思女士为妻吗？无论顺境还是逆境，富裕还是贫穷，健康还是疾病，都爱她，守护她，直到永远。我愿意。沈之意女士，你愿意嫁给周旭白先生吗？无论顺境还是逆境，富裕还是贫穷，健康还是疾病，都爱他，守护他，直到永远。我愿意。现在，新郎可以亲吻新娘了。谢谢你一直没有放弃我。永远不会。以后我们每年都来这里吧。好。在想什么？在想这一年过得好快。后悔吗？一点都不。你知道吗？我以前总觉得自己不够好。在顾家那3年，我每天都在想，是不是我再努力一点，他们就会喜欢我。后来我才明白，不是我不够好，是我把好给错了人。那现在呢？现在我把好都留给自己，还有你。画得很好。因为心静了。外公，我现在很幸福。我知道，你不错。谢谢外公。叫外公可以，别叫老了。你说，人为什么要走那么多弯路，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因为弯路走完了，才会遇见对的人。周旭白，谢谢你，一直没有放弃我。永远不会。人总要先找回自己，因为只有先爱自己，才不会再把真心交错。